由美国中文电视和美国中文网主办的2017天生我才美国青少年才艺大赛现场报名通道于近日开通，反响十分热烈。截至目前，节目组已经接到不少报名咨询。今天，天生我才网络报名系统正式上线，选手可登录美国中文网或者美国中文电视手机 APP， 点击天生我才报名链接进入报名页面，之后选择网络报名，进行用户注册，正确填写个人信息，选择参赛年龄组别、才艺类型，并且上传照片，线上支付报名费用，报名就完成了。今年比赛仍旧延续乐器组、歌唱组、舞蹈组以及达人组四类，舞台向全美6至18岁各族裔青少年开放，6至12岁为少儿组，13至18岁为青年组。天生我才呢是一个跨地区跨族裔的比赛，所以在这个舞台上呢，不分地区也不分族裔，只要你有才艺就可以在这个舞台上得到很好的展现。那我们也为每一个小选手呢都准备了一个证书，只要你参与到这个舞台上就能绽放出自己的精彩。那么在往届的比赛选手当中呢，他们也是拿到了非常好的名次，或者是在这个舞台上表现出了自己的才艺之后呢，也在更大的舞台上进行了展示。还有一些选手呢是通过拿到了这个天生我才的这个舞台表演经验之后呢，申请到了非常好的学校，也有很多参赛选手呢在这个舞台上是结交了非常多的朋友，那他们在舞台之下呢也是留下了非常好的友谊和欢笑。所以这个舞台呢我们现在已经全面的打开了报名通道，那现场报名和网络报名两种方式是同时进行的，所以有才华的你呢一定来到我们天生我才这个舞台上，我们在这里等你哦。2017天生我才报名截止日期为9月15号，本届比赛将在9月23号至10月22号进行初赛和决赛，美国中文电视、美国中文网直播平台将对比赛进行全程直播。美国中文电视吴丹琪报道。天生我才秀出精彩，这个夏天等你来秀。